雷神黑寡妇是我当编辑6年用过最好的键盘，但是这个想法在我按动 Keychron Q1 的那一刻改变了。提到键盘的品牌，我们最先想到的是什么呢？魔戒、雷蛇、樱桃，而 Keychron 就好像宝藏一样，很少被人知道，各大平台打的广告也特别少。Keychron 早期主打的是欧美市场，今年还入选了《纽约时报》最受欢迎的前3键盘品牌，但实际上它是一款国产品牌，是不是有一些难以置信？总之就是他家键盘确实很好用，之前光给外国人享受了，今年准备在国内争得一席之地。这期视频啊，我主要想用我刚拿到的 Keychron Q1与我多年引以为傲的雷蛇黑寡妇在外观和体验2大方面去综合对比2款键盘，看看 Q1 到底有哪些过人之处。一起来看一下评测吧。键盘本体给人第一印象是超级重，真的太重了，毕竟是全铝合金外壳，整体重量为1650克，要比659克的雷蛇黑寡妇重了1000克左右，很夸张。Keychron Q1 一只手指很难去拖动键盘，而雷蛇一只手指则可以轻松移动。重的优势在于稳，再怎么暴力使用，键盘都不会轻易移动。但是对于移动办公、经常带键盘外出的小伙伴来说 ，Q1 似乎有些不太合适。多嘴，谁去星巴克办公带键盘？Keychron Q1 采用的是75%陪练，按键数量为81颗。对比雷蛇黑寡妇 ，Q1 砍掉了右边的小数字区域和部分功能键。我个人比较喜欢 Q1 的这种非常紧凑的布局。首先，方向键区域和主键区域有间隔，不容易误触，并且保留了 Page Up 和 Page Down 2个键位，该有的功能键也一个不少。经常进行文字输入的朋友应该知道这2个键位的重要性。右上角的圆形旋钮可以调节声音，按下会触发静音效果。旋钮表面有密密麻麻的棱形防滑槽，拨动时刻度感明显。这个设计有点意思，实用性也很高，也是很多键盘所不具备的。质感方面 ，Q1 的铝合金外壳做了很漂亮的精细工艺来提高质感。CNC 一体雕刻技术、喷砂工艺带来的细腻磨砂触感。尽管黑寡妇工艺也很出色，但视觉效果上不如 Q1 这种露出大面积铝材来的震撼。使用体验方面，2款键盘均是轻轴。先来看2段对比视频。听声音你也能感受到差距 ，Keychron Q1 更清脆，敲击舒适度有些出神入化，很轻盈，基本上不用多大的力就能按到底。雷蛇黑寡妇尽管在轻轴这个领域算是龙头大哥，但是跟 Q1 相比还是有些顿挫感。对比来看，明显能感受到敲击感很重。Keychron Q1 4毫米键程，2.3毫米触发响应，而雷蛇黑寡妇差不多也是4毫米键程，大约在3.5毫米处触发响应，触发压力更轻，响应速度更快的键盘，的确能带来更舒适的敲击体验。除此之外呢，系统内核支持 QMK VRA 开源系统改进，每个键位都可以自行设置，也可以设置多键触发功能。在 VRA 的官方网站可以看到，键盘型号全面被支持。总结一下 ，Keychron Q1 表现这么好的原因，首先是架构方面的区别。由于优秀的 Gasket Design 架构让电路板处于悬空的状态，这导致了 Q1 的下弹空间会非常大，敲击时的空腔音抑制的也很出色。最后做个总结，作为一名数码编辑，我在3年前的一次分享会上，面对2000位同事，开玩笑的说，打字速度是编辑最重要的技能。作为一名编辑，你认为哪一项技能最重要？打字速度比较重要。那我是怎么提高这个打字速度呢？打字功能。那有人说，那你玩应用程一定玩得很好，我玩的贼菜，但是呢，我打不断你，我可以骂你。网络去跟马下 IT 可爱有两个，欢迎大家加入我的队伍。更舒适灵活的打字体验也是当代办公人士所向往的。Keychron Q1 不管是质感还是触感都达到了一流水平，外加耐看的配色、质感突出的铝合金、更柔软温顺的 Gasket 架构以及个性化更强的开源驱动方案，都在陈述着这是一款可玩性很高、更懂玩家的一款高
品质键盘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我们下